陶谦去世后，徐州豪强为何愿意拥立刘备为主？公元194年，随着徐州牧陶谦去世，这刘备很快被大家推举做了新的徐州州牧。在《三国演义》当中，刘备接管徐州的这段剧情无疑是一个重要剧情，因为陶谦欣赏刘备，再加上刘备之前对抗曹操，让徐州百姓知道了他的仁义，所以在陶谦死后，大家很自然就开始拥护刘备，这刘备也很快就控制住了徐州。但是这些剧情显然都只是演义小说里边的剧情，那在真实的历史上，刘备作为一个空降的外来户，自身没有任何根基，他想要控制住整个徐州哪有那么容易呢？实际上，这历史上真实的刘备对于当时要不要接管徐州其实非常犹豫。刘备其实一直都很担心自己实力有限，贸然接管徐州很容易会招来大祸。那么正史上在陶谦死后，刘备到底都经历了什么？为什么后来刘备明知自己实力有限却还是接管了徐州？而刘备继任徐州牧之后，接下来又发生了什么呢？这个故事其实我们可以从陶谦去世之前说起。正史上的陶谦其实和《三国演义》里边的那个陶谦大致经历差不多，只不过所谓的三让徐州这历史上并不存在。而在陶谦临终之前，因为曹操的爹经过徐州的时候被乱军所杀，所以为了给父亲报仇，这曹操就开始进攻徐州。面对曹操的到来，这陶谦当时也是无能为力，根本就抵抗不了，所以后来这陶谦就请求刘备带兵入徐，帮助自己抵抗曹操。彼时的刘备正是没有根基的时候，这本人更像是一个雇佣兵集团的团长，所以在接到陶谦的求救之后，刘备很痛快的就带兵进入了徐州。而接下来因为刘备入徐帮助陶谦抵抗曹操，再加上曹操后院起火，老窝被吕布偷家，所以很快这曹操就撤兵了，这徐州也就暂时转危为安了。不过这场战争终究是耗尽了陶谦的心力，几乎就在曹操退兵的同时，这陶谦就病重了，此后没过多久他就去世了。而在临终之前，对于如何处理徐州这个烂摊子，陶谦却犯了难。在一个乱世开始之初，这陶谦好不容易打下了这么大一份家业，他估计也曾经想过把徐州交给自己的儿子。但是问题是，陶谦的两个儿子陶商和陶应压根就没入仕，而且他们的才能和声望也不足以接管整个徐州。那在这种状态下，如果陶谦贸然把整个徐州全部交给自己这两个儿子，这下边的人肯定会造反。那这样一来，对于陶谦死后的陶家反倒是祸非福。所以在危难之际，这临终之前的陶谦就选择把徐州交给了刘备。当然对于陶谦是否真的看好刘备，是否真的想在临终之前把徐州托付给刘备，这个事儿后世其实是存在很大争议的。后世有很多人认为陶谦临死之前其实并没有留下明确的遗言，只是当时徐州别驾糜竺撒谎说陶谦留下了这样的话，以此来增加刘备接管徐州的合法性。反正最后陶谦死了，然后有关徐州接班人的问题就摆到了所有人的面前。而当时首先面对这个问题的其实并不是刘备本人，而是那些徐州的本土豪强。因为当时的徐州正在面对战争，这看过《三国演义》的人都知道，之前陶谦之所以邀请刘备入徐，最根本的原因就在于当时陶谦正在和曹操开战。在东汉末年那会儿，几大割据势力相互开战，这倒也不是什么稀奇的事情，但是陶谦和曹操之间的这场战争却显得尤为特别。因为曹操他是真的会大规模的屠城。对于曹操屠城这个事儿，如果细分析的话，原因比较多，而且存在很大的争议。但是在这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那就是当时的曹操他刚刚拥有一块地盘不久，但是麾下人口太多，导致粮食严重不够吃。比如说在刘备被邀请过来之前，曹操上一次和陶谦开战之所以会退兵，就是因为粮草不够了。而后来曹操入徐之后之所以会大规模进行屠杀，粮草其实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原因。因为当时曹操麾下的粮草实在是不够吃了，如果贸然接管徐州的大量地盘，这粮食又严重短缺，那么接下来曹操的内部地盘一定会爆发大规模的内乱，到那个时候曹操必败无疑。所以曹操杀入徐州之后，尤其是在彭城一带，他进行了大规模的屠城，而这些屠城事件极大的降低了曹操治下的人口数量，同时也减缓了粮草的消耗速度。但是这也就意味着曹操为了养活自己麾下的那些人，就必须得在徐州大规模抢粮食，最好的结果就是把粮食和地盘全都抢过来，但是人不要。而这样一来，这徐州的那些本土豪强自然就遭殃了。此时的他们就算想去找曹操投降，也没有被拉拢的可能，因为只要他们敢投降，这曹操一定会拿走他们的粮食和土地，而不会为了拉拢他们给他们更多的好处。既然投降的坏处远比好处更大，那谁还投降呢？所以在陶谦临终之前，最关心徐州未来走向的其实就是这帮徐州的本土豪强。一旦徐州大规模投降，他们的家产很有可能就会全部被曹操抢走，那既然如此，他们就只能找另外一个人作为徐州的新主人。那顺着这个思路想下去，他们能找谁呢？
首先，陶谦的两个儿子肯定都不行。陶谦的两个儿子此时的威望和能力都不足，根本就不足以带领徐州摆脱困境。其次，推举陶谦的旧部也不行，因为陶谦没死的时候，他的麾下主要就是旧部和本土派这两派，而这两派之间的利益往往是冲突的。那一旦让这些陶谦的旧部执掌徐州，接下来徐州的本土豪强铁定会遭殃。再其次就是投靠外援，当时徐州可以选择的投靠外援大致其实就只有两个选择，一个是袁绍阵营，另外一个是公孙瓒阵营。当时整个黄河以北的华北地区几乎都是这两大集团在进行争霸，而其他稍微弱一点的势力，比如说此时的曹操和刘备，其实都是这两大集团的附庸。如果选择袁绍集团，这肯定是不行的，因为曹操就是袁绍集团的人，如果投靠袁绍，那后面大概率就是曹操接管徐州，徐州的本土豪强依然是必死无疑。而选择公孙瓒集团看起来似乎是可行的，但是公孙瓒的核心地盘在冀州，和徐州间隔比较远，直接投靠公孙瓒似乎也不太可靠。至于说徐州本土豪强自己推举出一个代言人直接割据徐州，那不好意思，当时在徐州集团内部还真没有这样合适的人。那如此一来，刘备就成为了大家最好的选择。此时的刘备名义上是公孙瓒那边的人，但是同时刘备又相对独立，不会直接接受公孙瓒的控制。最关键的是，这刘备本人还算能打，麾下也有10000多的军队，但是他没有地盘。选择这样的刘备，无疑是徐州本土豪强最好的选择，这又相当于是给自己找了一个合适的保镖。刘备麾下有军队，但是却没有足够多的粮草和补给来源，而徐州的这些本土豪强恰好可以提供这些，他们也可以拿这些来和刘备进行博弈。那如此一来，只要刘备被拥立为新的徐州支柱，由他来挡住曹操的进攻，这徐州集团自然就安全了。在想清楚了这个逻辑之后，这徐州集团就开始行动了起来。当时徐州集团内部带头的就是大富商糜竺，之前他曾经被陶谦征辟任命为徐州别驾。啊，对于糜竺这个人，这里我们得多说两句。除了后来刘备小舅子的这个身份之外，糜竺最大的特点就是有钱。糜竺的这个有钱其实和一般人理解的有钱还是不太一样的，他是属于超级有钱。根据《三国志》记载，糜竺他们家当时资产过亿，光是家里养的各种仆人门客就超过了万人。这东汉末年的资产过亿，它是一个什么概念呢？我们其实可以举一个例子，当年汉桓帝干翻了大权臣梁冀之后，把梁冀家里所有的田产、房屋以及贵重物品通通变卖之后，一共拿到了30多亿。靠着这笔钱，这汉桓帝在这一年直接减免了天下一半的赋税。那这样算起来，60个糜竺的家产就能顶东汉全国一年的赋税，而如果换算成今天的货币和税收额度，这糜竺的家产应该在3000亿左右。所以现在我们换位思考一下，是不是就能理解糜竺的选择了？我都有亿万身家了，就算我投靠你曹操，你难道还能给我更多的钱吗？而且到了这个级别，这更多的钱还有什么意义呢？与其交出家产归降他人，倒不如直接自己投资一个人，直接开始逐鹿天下，说不定反倒能保全自己的家财，还能让自己更上一层楼。于是就这样，在糜竺的带头之下，很多徐州本土派的豪强就过来找到了刘备，希望刘备能够接手徐州。糜竺当时给出的理由就是陶谦临死之前的遗愿。那至于说陶谦去世之前具体是不是真的说过这个话，后世其实是存在很大的争议的。同时另外一个徐州本土派的代表陈登也开始站出来发言。陈登之前在徐州担任典农校尉，就相当于是徐州的农业大总管。陈登这个时候就说，今汉室凌迟，海内倾覆，立功立事在于今日，彼州殷富，户口百万，欲驱使君抚临州市。在徐州本土派如此有诚意的邀请之后，这刘备此时是什么反应呢？此时的刘备其实是既高兴又担心。他高兴的地方在于自己有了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，可以一跃控制偌大的徐州，但是同时担心的地方就在于刘备很清楚自己的实力，他也知道仅凭自己手下这10000多人很难控制住整个徐州，而且也很难抗衡曹操。这如果无法对抗曹操，贸然接管徐州反倒是会给自己招来灾祸。所以在这个时候，刘备自己就提出了另外一个人选，袁公路近在寿春，此君45功，海内所归，君可以周与之。当时在徐州周围，除了袁绍和公孙瓒这两强之外，其实还有一个接管徐州的人选，那就是袁术。而且和袁绍、公孙瓒相比，这袁术距离徐州更近，实力也更强。但是显然，这些徐州的本土豪强并不是太喜欢袁术，因为袁术的个人名声实在是很一般。就在4年之前，天下刚刚大乱，这袁术刚刚入主南阳郡的时候，他就曾经超越南阳，以此来组建军队。这如果让袁术接管徐州，显然又会重蹈当年南阳郡的覆辙。
于是在这个时候，这陈登又开始代表大家发言了。公路交豪，非治乱之主，今欲为使君和部骑十万，上可以匡主济民，成五霸之业，下可以割地守境，疏公于竹帛。若使君不见听许，登亦未敢听使君也。同时，徐州最大的外援北海相孔融这个时候也开始发言了。原公路岂由国家而忘家者也？冢中枯骨，何足介意？今日之事，百姓与能，天与不取，悔不可追。对于后世之人来说，孔融这个名字大家往往都和让梨联系到了一起，但是在这个时间点，孔融治下其实是管了整个北海郡，在青州影响力极大，而且在陶谦去世之前，这孔融就曾经和陶谦组队，双方算是盟友关系。那有了陈登的代表发言，知道青州豪强愿意出钱出力，再加上孔融此时表态愿意作为外援，此时的刘备才终于点头，愿意正式接管徐州，正式成为徐州州牧。这就是刘备接管徐州的大致过程。其实在真实的历史上，刘备能够接管徐州，真正重要的并不是陶谦是否真的想要三让徐州，而是徐州的本土豪强是否愿意真正支持刘备。而在当时的局面下，和其他人相比，这刘备明显更能得到徐州本土派的认可。至少由刘备接管徐州，大家不用担心自身家产会被刘备抢走。所以最后，这刘备就被大家顺利推举做了新的徐州之主。也正是从这个时候开始，由此引发了后来一系列的事情。